早晨5点摘了一车自家种的菜，拉到城里，看看能卖多少钱。最近接二连三的下雨，菜的产量不仅减少，而且滞销，菜价也在大幅度降价。大柿子价格1.5块一斤，只有黄瓜在上涨，市场价在3.5块到4块左右。我们摆摊最多卖到3块钱。今天必须把马节菜，因为顾客预定了2把。据说马节菜全身都是宝。这2天豆角也没有多少了，这边豆角都生病了，基本上是不结豆角了。然后这几棵也开始生病了，只有这2排的还结点豆角。装好车，准备出发喽！走啦吧，走啦！原本不好走的路，下完雨更加泥泞不堪了。您来3根，5块5毛钱。多少钱啊？多少钱？5块5毛钱。啊？5块5毛钱。3块一斤。3块一斤。对，后边的2块。平时人们都一兜买黄瓜，现在都是一根一根谨慎挑选。这种变化更是生活不易的一个小缩影。7块给你6块。7块马节菜刚买出来就被这个阿姨包邮了。慢点啊！这桶小柿子也是昨天摘的，没卖，2块一斤，5块3斤卖。雨来了，市场瞬间乱了节奏，大家都在匆忙织伞。为了生活，每个身影都写满了不容易。摆出的3筐柿子全淋雨了，淋完雨的柿子会裂口，必须卖掉。而且还有昨天的2筐柿子。哎呀，搞成一块啥能到？这位阿姨要20斤大柿子做西红柿酱，挑出来一些不太好的都给阿姨按5毛钱。13块5，13，哦，13就13。你看2个还比较结实点儿，你慢点啊！哎呀，这太重了。行，好嘞。您来点啥呀？2块钱一堆，全拿走吧。您是不是腌黄瓜呢？这几根也给阿姨按2块钱拿走。行，您慢点啊，我也不挑了，可以不？阿姨说上次来了我不在，就等我来买。您坐个凳子给，坐上慢慢挑。我不坐，我坐不习惯。您要豆豆呢？那我给您把这点豆装上。这点茴香本来留着包包子，实在是没时间。都差不多，卖了9块钱。啊，行，差不多。3块4，7块。11块4，慢点啊！黄瓜3块，后边2块5，3块6，3块5毛啊！哦，行。紫豆角也是昨天摘的，给这个姐妹3块5把拿走了。没事儿。哎，您来了。大爷又来照顾我了，把这兜子不太好的都给大爷2块钱拿走了。11点了，都卖的差不多了，吃个西红柿。看这个。紫豆角终于卖完了，慢点啊！3斤8了，这不刚白给了。角柿子剩不多了，就给这2位顾客多拿走了。与其在角落里渐渐失去光泽，还不如把这份甜蜜分享给顾客。慢点啊！今天满满一车麦子就剩这么多了。今天本来身体不舒服，但是因为菜积压的太多了，必须得出来卖菜。大叔和旁边卖粽子的阿姨一直在帮我卸车、装菜等等。在这个忙碌而现实的世界里，这份来自陌生人的关心和帮助，真的是太暖心了。拿了个苹果再拿回去，让我深深地感受到了人与人之间的温情。开门吧！赶上雨了。成了雨披了。今天卖的怎么样？还剩点黄瓜跟西红柿，基本卖完了。哎，我们还给接包子呢。一篮子里边还有2个馒头。跟着吃吧，这么多了，够了。吃吧。今天的很丰盛。那一份寻常温柔。哎，完了。只是寻常岁月
事，书写风花雪月时，爱你的每个秋